各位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今天的赛事直播。今天呢，我将和刘晶老师一起和您一起共同关注2021华为手机杯中国围棋甲级联赛最终的大结局。刘晶老师好。王姐好，哎，棋迷朋友们，大家下午好。我们今天讲了两盘棋，一盘是冠亚军之争，那么呢是肯定是大家都是希望看到的孙争绪和丁浩的战斗。对，然后呢，还有先讲的一盘棋呢是三四名之争。对，那么，其实都很关键对对对对对，而且都是这个主将之战。是，所以这边是用江苏队对那个江苏队这个是对成都。对，现在看到的是聂老师。今天的现场画面，刚才是聂远平九段，应该是宣布比赛开始是的，是的。我们现在看到这个，凡是对着电脑的，这都是中韩之战，是对，吧？这芈昱婷，那么芈昱婷是江苏队的主将，那么今天她对阵的是成都农商银行队的主将朴廷桓九段。这位是应赵该是晨冠亚军之争对。了那么我们知道，这个总决赛也是分两个回合。是的，在昨天的这第一个回合呢，是江苏队好像是1-3，1-3落后，对，是一比吧？三落后。那么今天对江苏队来说，这个任务就比较艰巨对，了。首先他要保证主将要获胜，对，然后其余的三盘棋里面还要再获胜两盘棋，才能获得第三名。对。那么首回合1-3落后。然后如果再能逆转的话，这种情况并不是没有，是吧？对对对。在季后赛上，其实也是，屡屡发生。因为现在那个整个围甲的队伍咱们大家实力都差不多，对，这小将廖元赫，廖元这赫也是是农商银行队的，对，成都队的。这应该是江苏队的黄云松这三四名之争，那么今天呢，也就是冠亚军三四名和五六名对对对这对六对，支队伍在对阵，没错。其他队伍呢也就不用再角逐了柯洁九段，柯洁九段代表是民生信用卡，北京队，对，民生银行他们应该是争夺的是五六名。五六名，对，其实，也是主将战。对对对，其实五六名呢，可能就是奖金这个区别就不是太大了更重要的还是荣誉 荣誉。并且是等级分是吧？对，也有关系。不仅是荣誉等级分，另外呢，还有最终的有最佳主将等的那个评选，是。对于柯洁来说，都是这盘棋也是很关键的。而且，我觉得职业棋手只要坐在棋盘前，无论是什么比赛对对对，他都是会全力以赴的。没错，不光职业棋手了，可能那个王跃老师坐在棋盘前，我看这个 也都是不想输啊，对啊，都是权力争胜那肯定了，彭丽瑶范翻译。译对这都是围甲的我们这个很多的多年的老兵了，我们看来，这好次的。的围甲还要多谢那个长兴市政府、县政府那个对咱们的大力的支持和帮是助的，是的，啊，听因为，说了，好像是临时是吧？对对就时间对非常短的情况下，把这个比赛对对办对，起来的。对，因为是本来我们计划是在去年12月份在长兴县举办，结果呢，因为大家都知道原因，那个疫情对。起来了以后呢，然后那个改成了今年的1月份，哦。所以我们的去年的比赛到今年结束，是，好像这个比赛是好像临几天，头三四天对，才确定，才确定下来，没错没然后错，各个方面就全力配合，是是马是，上把比赛就对对对，这当然个是应该是在防迅速疫，的办起来。对对对对对，所以要非常感谢他们好，好，我们呢进入正题，进入正题，对，今天三四名的一个主将之好，战对，我们把压轴大戏放在后面。好的，我们今天先来关注芈昱婷对朴廷桓。那么呢，这盘棋是由芈昱婷执黑棋，在朴廷桓呢，就是他们三四名之争就是在争夺进入决赛的时候朴廷桓是就是被丁浩给逆转对，了，那盘棋看到了，你看到是那天也在直播，也是你在讲棋对，那盘棋真的是，哇，那天因为那天是在央视频，我和王磊老师，我们从中午12点一直看到他比赛结束，那这非常辛看苦到最后，我觉得我们都已经晕了，得6个小时了都得，都已经晕了，但没想到他们这个
好戏好像是从后面才开始的。对，但是朴槿桓九段也是比较有点悲情啊，有点两悲情盘特别关键的没对错，于没都错。是就四分是之三因次输为以掉那了。个成都队来说啊，就是去年和今年的他们的那个季前赛都下得特别好，但是呢，都在最后在冲击冠军的时候要功亏一篑。是啊，两次这个常规赛的第一名。好，这个地方呢，就是双方下成一个常见的一个定型啊，这个是没有什么好说的。白棋现在挂角，然后继续挂，两个挂角了，再两个小飞，哎呀，真的是很有意思啊！是的，啊，紧接着拖。拖，好，拖完后这个打完接住，这都是很常见的定常型。见的定型，好，递下来。就贴，点，结束。然后结加过束，来。哎，这看起来黑棋好像也比较，好掉是吧？应该还是正常的一个局面吧。是就的。是现在职业棋手啊，就是大家对这种布局啊，这个我觉得研究，因为有 AI 的原因啊，就是有 AI 的辅助以后，对布局的研究套路啊，都特别的深刻。所以你要在想，尤其他们那种顶尖的，尤其有用功的，像朴槿桓这种棋手，要想在布局前50手啊，就想占据一定的优势啊。我们不能说就是你胜利多一点点就占一点点优势，对，那不算什么。要占据一定的优势，说应该是在胜利达到70%左右的时候，那么呢，我觉得这可能性都是比较小的，因为大家这个研究都很深刻。是的，好，接下来白棋选点是在这里，这个选点，这个也是 AI 的首选，就是他哦，们，我觉得都是套路都很深。对，这个研究的都是想要占他们点便宜很难，是吧？是，就是说，其实，在布局阶段，虽然咱们选点很多，一选、二选、三选，还是甚至4、5、6、7、8、9啊，那么呢，选择哪一点呢？其实它胜率的这个波动啊是非常小尤其是刚开局的啊，这个对，尤时其候，刚开局，然后呢，那么呢？至于是选点的话，那应该是要根据个人的棋风来哎，去这么去选择。是的，就与其选择他看起来胜率最高的，不如选对，择你就是他可能更一，适合自对，己他可能的。一选，比如说50%胜率啊，如果二选呢，可能是49.8%，其实这个真的是区别太大，微乎其微乎微。其微，40.9%这种。小飞，哎，这步棋呢是我觉得深刻的显示了那个小米啊。那个进攻型的棋风，就是这种场合啊，再说感觉上啊，就是当白棋那个走这个时候，这个跳一个好像是一个本手和正招吧，对，就跳起来是堂堂正正堂嘛，堂正堂正，堂对。正正，没有什么可说的。那这个呢，就是我觉得就是一个棋风问题了。小米就是进攻型，就想将来还会压迫到这边。因为你跳的时候，白棋基本上也是要拖在这个角上。飞的时候它哎，仍然是拖。一样，就是说这个选两个点的位置不同。对啊，我们就从这个地方就可以看出来，就小米啊，就是，为什么还有米四飞刀这种啊？他就愿意下一些他自己理解的围棋。这样我觉得比死记硬背那种要好。总的来说，它好像下的是比较紧凑的啊。对，哎，因为这个点呢，不是在跳，那么呢，这时候不是立，而是拐过来呢，就应该显得就比较连贯是的，你看现在黑棋顺势压过来之后，这时候这个飞，我觉得要比这个跳了。更积极了，那是肯定，吧？现在如果现在来选的话，黑棋应该是当然，会如果选跳择的话，飞的。白棋拖的话，黑棋可能会选择立下啊，来，就这另外一个盘棋就另外的局面了。啊。现在呢，就是压过来呢，就跟这个手飞就比较连贯。就是这个局面下啊，就是说黑棋有可能是掉了胜率了，但是呢，是小米喜欢的这种套路。对，这时候胜率就算掉，可能，并不是对，影响到胜负并不影响那么胜大负。的差距。对，哎，他是先在上面尖冲，尖冲。然后白棋拆，
这个也是，这个茶也是双方的好点。没错，现在白黑棋这边都已经形成了一道后势，那么呢，这边夹击过来就显得就价值就很大。对，立一下。用顶一下。长。对，那么呢，这个立一下呢，显然将来呢，黑棋这一搬，我们就打个简单的比方，搬了虎是他一个绝对的先手，因为白棋要补活嘛。然后呢，就比如说这个尖，那么呢，就整体的就对这个这块白棋呢，就形成了一个攻势。对，收根了啊，白棋不活。对，收根。所以他看似呢走了一个后手，但其实那个价值也不小。好，上白棋跳。哎，这个就有明显的就有点那个要支援这边的味道了。对、因为你往下走其实没有走到目数。这里补好像不是很好。对，因为白棋黑棋是有好几个先手，走的话首先不好走，而且也走不出目。是。干脆就往这边走。这边走本身就是有一定价值，就是黑棋就算过来攻击的时候，白棋要跑逃跑它也容易。嗯。哎，交换之后又脱先了。脱先了。白棋的这个行棋步调还是比较快的。嗯。这个也是一个不小的棋啊。嗯。嗯。这个拆如果说白棋不走，他将来黑棋要走也是拆二是吗？这里。高的低的。低的高的应该都可以吧。嗯。这个因为是有先我拆高的吧，将来还有可能还要打入。嗯。主要拆低的拆高的都会有打入，又会打入，对后续手段、所以白棋这里补了一手，白棋这么小飞下的是比较结实、小飞是这个点嘛，比较中庸了、你这个的话就太过分了、这个掏起来就是随便这一点这一靠各种手段就全有了，尖的话就太老实了，就是咱们选一个中间点、现在点角、点角，那么呢在这个局面下白棋如果说再走成一个特别普通的啊这样的啊，或者是单场横飞，那么呢白棋就没有意思了，这边底下依然是不好行棋，嗯，索性呢就是扳了连扳把这个角地给取了，就这在这个局面下应该是一个比较好的一个选择。对，嗯，白棋选择了要角部的实地，对，这个比较务实啊。但是呢黑棋呢好处也是抢得了个先手、黑棋马上在这里，这就是刚才我们所说，这因为他立完后这接下来是明显的手段，对，这是他的后续手段，打完之后将来是黑棋形势那个劫财有利的时候，这一打白棋是很难过的，如果说劫财有利的情况下把打回去，那将来这里一拐当然那你看是拐呢还是要这个先手，都是先手啊，这两个都是先手，就算是拐的这个也很这拐他也很难受，他是补这个还是补这个，对对，他还是补这个，他还愿意补在这里，他肯定是补这个、哦、补在这里如果将来还要补的话局部也是三目，就三目，就是但是白棋如果说白棋应该是爬的，不能打，实战白棋就是爬在这里，对，白棋不能打，就我们刚才是解说还是有失误的，就是这地方搬了虎的时候白棋是不能打，因为这一劫财打的话这白棋就马上就很难受、他应该肯定是要先爬，如果你搬他再打那就不一样了，那么呢这个地方将来黑棋如有一个这样的一个选择啊，首先是搬粘是先手，但搬粘他得看情况啊，搬粘他可以补到这里来，就可以搬，第二个呢黑棋还可以直接接住，就看情况，也是在劫财有利的时候，你要打这个他还是一样把你打回去，我们的前提都是在劫财有利的情况下啊，再搬，对啊，可以这么收束。所以白棋一爬，黑棋这时候呢也就先放一放。黑棋捡这个，捡这个这边要杀棋啊，他只能逃跑，跳出来。对，白棋出逃。再顺势断掉，打一下，这里白棋是要自己整形是吧？白棋想就地就做活嘛，将来，
基本上也就活干净了。活干净了。嗯，现在白棋长了、嗯，黑棋没有在这里再补。哎，这里要补就，比如说吃一个。不吃完这个，因为价值不大，就是白棋，比如说这样。就是比如说打个最简单的比方、嗯、这样其实这个价值并不大，嗯，就是让白棋来下，白棋也不好下、嗯、黑棋是看情况吧，就是有将来反正这个点是、嗯、也是一个先手、嗯、这里黑棋脱先了，把这个小尖起来、嗯、这边小尖，这个小尖是不是有一点引征的味道，让你这现在是争不掉了，嗯，有一点这味道，但是本身它也是有价值的、嗯、本身就是有一手棋的价值，对对对对对，嗯，牵起来如果说不走的话啊，它这个跳起来那多多少少还有点味道，对，然后走完后将来这一贴它就不要从这走，可以从这贴，嗯，贴完后这多多少少还是能是的是的、对，起点规模，总的来说现在这条边还是比上面要大啊，对对对对对，所以黑棋选择在右边行棋，这白棋白棋这靠也是理所当然的吧？对，这也是因为这不走被黑棋跳起来，它很难受。是，嗯，这一带是一个常见的定型啊。对，常见的定型。再退，一单，挡住。嗯。啊、哦，黑白棋等于马上就搬粘了。哎，把这个粘住，这个、就是走一手关子，很大。粘住的话。粘住保证这个接是先手，这个接是绝对先手，因为下一手要搬进来，对对对，保证这个是先手，嗯，那么呢就是这个本身又走到目数，又顺带补掉这个断点，是如果这个地方不走呢，黑棋将来这一立，那么呢这、哎、上面还有打，嗯、那就是一层层的扒皮了，这本身就有关子，价值也挺大，这个双方格局还是下的都比较稳健是吧，还功夫棋，功夫棋没有什么太激烈的战斗，对，还是愿意贴起来。嗯，这个怎么突然感觉就要进入大棍子了？不过虽然怎么样，但是就是如果这么进行下去的话，嗯、就是从棋风上来说，其实对小米，并不是一件占优势的事情啊，对吧？因为朴廷桓也是以。官子啊，然后这个综合能力的平衡啊、嗯、这种来建长。对。那么反过来说、嗯、这个米玉婷九段好像还是力量。力量型的，更加力量更大一点。对对对。如果发生战斗啊，是不是更适合他一些？当然了，这个高手他可能没有什么短板啊，每一项其实都很强。对。来。那么白棋呢，也就是顺势这样压过来，对，因为他接一个是先手，嗯，这边如果这条币压过来之后，中间白棋会有一些这个隐隐约约的潜力，对，就是说如果这个地方黑棋围这里，白棋围这里，其实黑棋是吃亏了，嗯，因为这个地方白棋围了这，相对来说就又把这边给那个一些潜力给消掉了，对，因为很直观从这里看，黑棋这个还是比较窄的，是吧？对对，不仅是窄的问题啊，它主要这一带是双方的一个消长的一个势力、啊。是的，所以这里黑棋还是要发力的，发力是断上去。对，嗯，断的时候，现在黑棋是这时候来打一下，这时候打。是不是要求有点官子便宜呢？哎，他是什么意思呢？如果说白棋再粘，白棋粘的话，他将来还马上打，嗯，该回或者是要走在哪里啊？跳一个，嗯，这种手段有没有？按道理来说，这个打或者就打了跳。按道理来说，这个打是之前肯定能打到的，是吧？对，打的话能打到，但是你如果打完接，你再断，他就不一定虎，就不一定虎了。嗯，这虎好像显得是不是？过于稳重，太稳重了、嗯、对，那白棋先虎，他其实呢就黑棋呢，如果这时候打掉，那这个打不到，永远打不到，对，这时候肯定打不到，那么将来这地方基本上来说算了，白棋这个团是白棋的权利，哪怕是团，这个也就是团吧，也没有什么别的招法了，就是但是差了两步棋啊，差两步棋，嗯，差了两步棋，所以黑棋还是很细腻的，想要先打到对这一下，这个是有这个心情，因为你如果说打完再打，你就有这个心情了。
你如果现在舍不得打这个，你只能尝这个，那个战斗起来白棋也不害怕呀。嗯，所以不管怎么样，黑棋想把这个打上去。对对对，他希望你是粘住，希望你粘上、嗯，然后他再打这个，或者是走别的，反正将来他是随时就可以打。对，打到总是便宜的。对。但是朴廷桓九段可能虎之前就想好了，如果你来打，我就脱先。虽然是脱先也可以吧，但是呢，黑棋能提早一下再打一下，这个白棋还是稍稍有点难受。因为你如果接住的话，他将来还能先手提。我又是先手提。不光是先手提的问题啊，前后如果这边有走的话，将来还有打出来的味道。嗯，这个白棋很难受。那换句话说，就是当提完黑棋打的时候呢，白棋正常的提这个比较好一点。哦，他就是不想让你这个提再变成先手了，嗯、所以把这个子提干净。对。但提干净黑棋。对，黑棋再顺势藏出来，那么呢，黑棋就算这个子被白棋吃掉也没无关紧要啊。哦哎，这一代这个交手好像黑棋我觉得得分了，但是感觉黑棋稍稍的得分了一点。好，白棋扩张，就是迷婷想发挥自己的长项嘛，要去转进行个作战。果然，这个稍微一接触战还是稍微发点力是吧？对，还是得到点便宜。嗯，尖冲。这个地方白棋这步棋也是要有个嚣张的一个意思啊、嗯、因为这个地方我们说就是本身这个地方架子下面架子比较小，第二呢黑棋这边又贴了，所以说双方在这走啊都没有什么意思。嗯，现在这个棋看起来虽然没有很激烈的战斗，但是也挺考验水平的啊。对对对，像这里面不断的判断，对，尤其是判断，尤其下这种功夫棋啊，就是什么地方架子大，这个对职业棋手来说真的是一个很头疼的事情。每步棋都要判断。对对对，进行判断，点点目。因为你一手棋如果说下的架子比对方的要稍微少一点啊，就是一步棋可能也看不出来，一两步那个差距一下就拉开了。哦，好，白棋黑棋现在浅消，白棋贴。好，这几步也是属于是正常的一个对接。嗯。那么将来白棋现在当然是可以吃掉这颗子了，那就吃完就算了。黑棋中间有子以后呢，就将来看多多少少对这块还威胁到这块。嗯。他不会从这边再走。对、嗯，就这块是现在应该怎么看呢？白棋下面有个铁眼，对，有一眼，但是上面你要来杀他的话，你要破这个眼，嗯，那对他来说他也很好处理。就白棋没活，但是呢对对对也不是太薄，也不是太薄，嗯，但黑棋并不是说想要来怎么着，只是说威胁他的时候，占点便宜就行了，嗯。现在白棋把这个搬过来。对，因为这地方确实不好下，你如果贴下来怎么藏这个，这越走越不对。如果现在就藏呢？这藏首先你没有走到东西，嗯，而且一旦说他吃完后将来把这个子跑出来，嗯，你又威胁你这边又威胁这边，有可能被这个缠绕攻击。对对对对对对，而且你就算再花一手吃掉也没有走到东西。对，这里不好下，因为你不能，你首先一步棋吃不掉、嗯，吃不掉的话，这个长和贴很有可能把自己下重。黑棋就打，就是我就往这带走啊，就往这带，这边也会沉一点，不是吗？就慢慢的就一步步的往前走。对，就是你要是后手吃，就吃两目棋。所以这边价值太小了，双方都不愿意走，不愿意走。嗯，黑棋自己也不想来吃了。白棋搬的时候，黑棋现在先立完以后，这个好像要发力了。哎，现在这个棋马上断上去啊！但是显然就是说是，这从手性来说，他肯定是准备跳这个。他如果没有这步跳，这个是完全送死了。对啊，这个不是一步棋被对手争死了啊！就是啊，这一跳啊，这个是有相关联的手段。对对对，就白棋只能吃，只能你走别的被他接着肯定就不行了，脚上死了。对杀是白棋不够，对你挡他一扳嘛，三棋对四棋啊、嗯，他只能吃的时候再跑，这时候单跑肯定是被蒸死了，对、嗯，所以是不行的。这是一个手筋啊，这是个手筋，那就看白棋怎么选择了。白棋有两个选择，要不然就走上面，要不然就直接冲出来，嗯，
就不愿意被黑棋打掉的话啊，那就这样，就这么个选择。如果这样子转换，也是一种吧，也是一种。就白棋下面还得到一些目数的，嗯，然后因为黑棋这个跳的点啊，跟这两步交换也是有点损。但是从这个逻辑上来说，黑棋先断上去，对吧？嗯，黑棋它既然敢断了跳，那它肯定要先进行一下判断，它认为这个图它是可以接受的。再次接受，因为他不肯去跟着白棋进来。嗯，然后他首先是要不愿意搬这个。对，搬完白棋跟他长，他嗯，觉得这样不好嘛，所以他想要反击。嗯，反击呢，其实是选择权应该是在白棋手上。白棋实现战，在是可以接这个，可以冲这个，嗯，两个选择。实战白棋选择的是接。选择接呢，就明显是被打一下，他很难受。那其实黑棋，你比如说这走完以后，黑棋其实已经在下面已经获得了一些利益。嗯。当然，这个相对应的啊，黑棋这边获得利益，那白棋这边多了子的话，这边总是多了他的目数，还欠缺，还有断点。对，但是这个白棋这个选择呢，和刚才打出来的选择，这是需要判断 不知道哪个更好的。对，这个两个来说，就是按理说朴廷桓可能应该打出来更像是朴廷桓。打上，打过去的话，刚才这个打过去，白棋比较稳，相对稳一点对，啊，没错。就是又进入一个这个功夫棋。这样的话，局面会乱，会这样会，乱一些。因为现在黑棋跳完以后呢，白棋如果跑的话，黑棋就顺势就把这个子给吃嗯，了。实战呢，他没有走这个，它是拆二，拆的这个二，我拆二好像应该没有跳到这上面好。跳在上面对白棋是压迫，对，更有压迫。因为这个没有冲到，冲它就立嘛。对，走在这呢，其实下面也没有走到目的，但是呢，对白棋的威胁呢，好像似乎显得小了点儿。白棋啊，白棋也很果断呀，就把这个打了长出来。那就是这个是，就是再走还没办法杀白棋，应该还是吃不这个意掉。思。他这打完以后，一个是把黑棋中央给分断，嗯。第二个呢就是，将来这跳下来有很多的，借用啊。有很这官子也便宜嘛。可能因为是朴廷桓，应该是想到就是要打个长，他觉得这样更好，所以这么选择。打了长，他首先是不怕死的。这几个白子，他认为，没有什么太大的威但胁。是这个这样的话，他就顺势压，就是稍微远一路。嗯，这白棋就不能吃这个了，他怎么办？他只能。往外去，这打是白黑棋薄一些，他不怕是吧？这就是从棋形上，这就是差不多这样，对吧？也不太好，不太好抓他。不好抓，因为这带反击好像没什么用，你如果要联络的话，这打他也不理了，打吗？他肯定不会理了，肯他定只不会能这那样，就往外跑了。也要小心啊，黑棋自己也要小心。但白的也自己要小心，他出来以后这块棋就有个死活问题了，这样有点乱这样很乱。了啊。白棋其实可以这边先走一下的，我觉得。就是走在，比如说走在这个位置嘛，不是，现在该黑棋啊，他不是我就是打这步棋，他可以先在这边走一下，能走到吗？走不到那也就算了，走不到你自己就补回去啊，感觉是不是会好一点？就这个打了长，还是有些危险，是吧？双方都比较危险。可能感觉上是应该做点准备工作会好一点，这样黑棋应该是要想办法发起进攻了。对，我们看黑棋的想法，黑棋是先点，
然后它没有粘，然后把这个贴起来。哦，这个比较强硬啊，嗯、像是小米啊。对。这白棋可能也不能跟他走吧，走是不是越走越不好，对吧？或者走哪里？就将来反正这一接，你得补完或者反正是欠着没有活干净。对，其实这个就变得很混乱了，乱战啊、嗯。那应该小米应该很高兴了。是、啊，就是是不是进入他的这个？我们把这个这些子啊，步调就是从搬和贴的时候，这时候该摆起下。嗯，然后突然会形成现在这一个局面，应该是小米应该乐见其成的吧？是的，嗯。但现在这个局面虽然是乱了，乱起来了，嗯、但是究竟谁更有成算一点，也不好说。嗯，我们看看他实战。黑棋贴了之后，白棋先在这里寻找一些借用，寻找借用，搬这个是吧？嗯，又长啊，这时候是不是？对，说你再搬的话，他打了退是先手，嗯，那就是确实有借用，跳这个，跳，哦，确实很混乱啊，这地方。很混乱的地方，这个棋白棋，你看啊，这个如果说能走到一个先手，反正这边再藏出来啊，这看看这边怎么走个先手。如果走这个，他就会贴这个，是吧？应该贴啊、哦，还是贴是吧？贴好还是打好？贴的话是对这边是不是会威胁大一点？威胁大一点。哎、嗯、呀，就白棋如果靠这个，嗯，从这个这样，嗯，那这样的话，你不是就是走完你就是他冲一个更抽，白棋好，但是白棋是很想走这个。那我只能长，我只能虎，你虎吧，嗯，我只能虎，还是粘？我先试试虎。虎啊，虎这边这个，哎呀，这很乱，这个。这边可以跳下去，因为这个黑白棋这个是先手。对对对对对。白棋一跳，黑棋上面怎么办？这边也不好办，嗯、这个太乱了。如果接住你要走这个别的，他再压过来就不一样是吧？就从棋形上走这个，然后。你贴过来，那黑棋怎么走呢？黑棋他可能还不能走这边。这边的话，他这个也是先手，就是、嗯、就单拱，只能单拱。嗯，这样的话你跳不下去，跳他是可以冲断。嗯，那他就是如果说走成这样啊，这因为这跳下去好像黑棋应该死了吧？这杀棋不可能杀得赢白的、嗯。如果是这样。是不是一个很混乱的一个局面？对呀、啊，这样的话，黑棋这块和这块，白棋是这边和这边，嗯、就是跳这个乱，这个就太乱了啊！这个确实有点混战了。对你这样的话，他打的还是冲断啊，这是棋筋不能死，搬了残。那我。黑棋倒是不用动脑子了，那只能提，对吧？转换吗？啊，这还要结？哎呦，这个就太乱了，这个真的有点看不清楚。但是感觉这样白的也风险也挺大的。如果这边死了，这边还留着个结，就是比力量了。这个时候，对对对对对。我们看看他的实战吧。好。看看这两位高手啊，两位世界冠军他们的选择，但是好像有点想着直接从这动出来啊。嗯、啊，白棋这里有些借用，先跳。啊，这个跳是先手。先手，白黑棋爬，嗯。然后黑白棋这里就是挖粘啊。
瓦簪啊，这么朴实吗？对呀，这么朴实。瓦簪啊，太朴实了。如果说黑棋就粘，粘它可能就是，它就这里压过来，它可能就像这些这么就直接过来就很直接。你看，它就这样贴过来，但是就可以我了。黑棋不用黑棋不用粘，对，黑棋没有粘，黑棋是跳跳这个。对，这个跳好像是个好棋，好行是吧？就是你要刚才我们所说的，你要从这打出来，不是想要的，它这可以拐这儿，这样没什么棋。你要打在这儿就更不怕了，打这儿它就正好这一拐式就什么棋都没了，然后你这边还不好走，这个正好是在这个形状在上形状上，拿捏得很好。对这个腰眼上。哎，这个那白棋的瓦簪应该不像很好手。这个好像有点被这个小米抓住了的感觉，是吧？现在它应该是这边是不能交换，而是要保留，看看从上面好像还是得靠这个的感觉啊，怎么？总觉得这个靠应该是一个棋形的要点，就说这个如果说被白棋射捋过来，黑棋就算吃了，然后白棋把这几个吃了，其实可能也能收吧。你说白棋也能收是吗？不知道，只形成是一个交换。没有吃过点过目，白棋现在先断一个，是不是在断打一将？手，断一手，它有可能损目啊。我就说这两是不是在打将一下？然后再靠，就还是要靠，因为走别的不太好走，只能然后把这个再搬搬走。这个，那就是这样了，把这吃回来。哦，先接一下，看把这接个下接来住了。只能吃这个，对。那黑棋还可以接着断，对吧？哎，还是走这个。对，飞出来了。对，不能随便断，断被飞死了，好像。啊，我没看错吧？飞，我是不是可以长怎了？么办？我再长。哎呦，单程好棋啊！哎呀，王老师厉害，单程。漂亮漂亮。那就是这个断。断，他是怕黑白棋在这边走吗？害怕这边进攻吗？哎，不过呢，等等啊，就是说白棋这个，首先这个它肯定现在是粘回来了，但是黑棋也吃到一些目数。对，那白棋为什么要先断一下呢？我觉得这个断是不是在打将呢？它损目了呀，关键。按道理来说，这个高手打将一般是不损的，是吧？啊，他不会这个下出明显的损招。他就直接来，应该也没有什么变化。从结果来看，这一段这断随时，显然是损的。黑棋也只能打。那只能是他之前防着一个，肯定在防什么事儿？防冲断吗？不，他随时可以断，那时候还没打，就是之前走完就完了。对，这个断肯定是损目了，反正。是，不太清楚这一段的用意啊。现在轮黑棋下，刚才说要么直接切断它，要么就把自己连回家。其实这样啊，你看看啊，就白棋虽然从这个黑棋这个一立一断开始啊，黑棋这边吃了不少目的，对，涨了你不看，少。这赏了十几目呢。而且刚才这个一直没有走的，其实现在顺势是吧？全部连回对，去了。这吃了十几目，白棋所得呢是破了这些目，但是这个应该没有黑棋的所得大。对。然后黑棋如果是连回去，白棋补个段，然后黑棋这边就继续收官的话，这边黑棋肯定是有收获的。白棋就吃了一目棋嘛。对。那么黑棋实战也是这么飞的，断他是不是觉得有点过分了是有点过分是吧？吧？对，没有必要了。可能如是果有说点，他飞因为过断来，完就白棋还很随便就，还带到这块打劫嘛，这确实有点过分要是但是当然，你如果断能成立的话，这我。里毕竟还带着一个打劫。你还是想断是吧？还是挺想的，肯定要算算。我估计米玉婷九段肯定实战也是要经过一番计算的，看看能不能断上去。断风险还是挺大的 算了，对对对，因为说你这命还说没走命，着呢，对，这还没走着，差别很大。还是应该是经过计算的，飞过来。他现在应该，
哦，这样子已经补住了吗？这样子补住，还要断，断被打死了。被打死了。嗯，我不是从这边打的。对，高效补齐了。嗯，黑棋继续啊，黑棋准备收官了。嗯，哎，不过这地方小心过来后，这不是还有个打劫吗？嗯，不会来不及啊，白棋得先走这边。黑棋飞，哎呦，就想跟你打劫了，就想打劫，因为这里欠一个劫，黑棋置之不理，继续破空。这个白棋黑棋本身劫太多了。哎，现在我们看全盘，其实感觉黑棋挺好的。对，因为这啊，这个跳不一定成立哈。就他在这个点了弯，能不能点了再弯？有这个风险哎。我这打乱吃是吧？嗯。啊，那就成打劫了吧，应该。啊，就是反正会就有点复杂，嗯，现在就是纯变成这个劫了，就看劫财了，嗯，对，那也不太，这个劫，白棋也有点重啊，有点重，走完后还能跳下去，对，白棋有点重，对，白棋可能也没办法了，那你让白棋怎么办？白棋不可能接住让你虎下去啊。他也不能藏这个吧，藏这个你要走不是将来随时很多，嗯，很多手段。所以这个接触战看起来黑棋好像是得分的。得分了。是吧，嗯，我。嗯。哎，他现在没跳。现在没跳。他先粘一下。我们刚才前面说这个粘基本上是先手哈。因为下一手要打吃。哦，他要其实要走的话，他也可以直接搬粘，也是比较清楚的先手。他现在就要求这个很紧迫的棋先手把这个粘住，嗯，然后冲断。哎，我感觉进入小米的调子了。对，这一冲断，白棋要白棋长贴住，对，贴住，然后再断，那和这个断打长一样。哎，为什么这地方总是想找个直接赶紧把它打回去啊？哪个？这个劫。哦。啊。迟迟没走。迟迟没走。是不是什么找什么机会啊？没有机会吗？我感觉应该是有机会的，走完后用这个跳当劫财，对，是不是挺好的？这个能打回去总是便宜的，是吧？对黑棋总是便宜的。便宜很多呀。就打完以后，他再打成这样。如果说能把它打回去，又跳当劫财啊，嗯，能打成这样，然后将来这一扳，这扳是先手，那就差别很大是什么呢？你本来这个如果没有死活的话，黑白棋将来这个点，嗯，这很讨厌。你点的话，反正目数对，你走的话再点它挡下来了，这个还是区别很大。但如果这个千万不要忘了，就小米没有打，机会打回去小米没有打，我觉得他是不是觉得不用打了？但是现在你黑棋这么走，白棋接完，这明显不是还要打的这个劫吗？嗯。哎，黑棋这一串冲断之后，这里只涨了一些目数，对 对, 对，是吧？这里涨了一些目数，但是呢，就是这一带的味道，嗯，没了，是吧？对，这一带味道没有了。不是关键的，也带着一个劫，但是现在黑棋怕不怕这个劫的问题，哎？现在黑棋自身做活好像有点辛苦，可能主要还是要靠这个劫，嗯嗯，打劫联络。然后黑棋是先长，没有马上提，哦，没有跳，它是长的。白棋跳。哎，这不是都是劫财吗？黑棋为什么要先走掉？对呀，啊，他就算他现在又长了一下，他为什么不先提？对呀，啊，他总不会担心人家走这个吧？不会，这绝对不会，是吧？这白棋绝对不会走这里。或者他又觉得这个劫财足够了，也不差这两枚劫财。不对呀，啊，这个黑棋为什么这？毕竟这是随时的先手啊。按道理来说，打这个劫，这都是本身劫财。对呀，啊。现在黑棋就是先长了再提，他黑棋没有跳，直接长，本身都不用走啊。
然后现在提结了。提。提。那这变成打结了，不过黑棋应该本身结还挺多的，然后黑棋反正，他挡这个，哎，挡这哦是活棋，哎，他是得靠这个活吧？挡这个意思就是说，如果你粘，他得靠这个活，团这个，因为他破不了，这个有问题，然后再冲这个，靠这个活，当然要先他得顶，先这里先顶，当然要先顶一下了啊，顶，因为这个挤是先手是我吧？直接吃就远了，直接吃也有呀。对，直接吃你也不能挖死他。对，接不归，这个有一只眼，然后刚才这个团了冲一只眼，对对对，那就你要接的话，他顶就活了。哎，等一下，等一下，等一下，又发现了什么？这个是有问题的啊！什么问题？这黑白棋可以走这个是不是先手吗？这是要打吃的。哦，这里是先手。对，如果说这是先手，那他这个你也要硬的话，那哦，你这个团我就可以那管这这个个了。团就不是，它可以补在这对里对了。对对，当时说团掉的话，因为白棋不能走哦，这个是的。啊，是因为他可以接住这个，这样把它打死了。但是，一旦人家这里有先手，这个一个先手还不够啊，还得把这个猴掉。这样的话，他还可以打这个，哎，那那就有这问个题有了，问题了。也就问题了。那黑棋应该先团这个当劫材啊，就被白棋骗了。白棋如果先走掉的话，那他就不用理也无所谓，他就别走这个，就直接打劫就行了。哦，黑棋现在应该先团，是吧？对呀、啊。团基本上它是一个这团是肯定先是手绝当先，劫，这是先手嘛？再走这个也行哪啊，怕再走这个，哪怕再走这个，他走这个会好一点，打完劫以后他会便宜，应该把这个先交换掉。对对对，他以为是绝先，这个时候是不是要出事儿了？现在是这样子的啊，白棋黑棋挡的时候，白棋现在先玩。白棋已经这发个现我已了，经看到了，朴廷桓是很狡猾的，狡这猾狡他应猾，该是要准备递这个，对，因为再不走的话，黑棋这团他来不及了。是，团的话，他不能冲这个嘛，这一接团的时候他只能提，提完后只有半只眼。现在一弯已经来不及，现在团已经来不及了，现在也来得及团啊，我拐呢，拐接住啊，哦不，来不及了，这边没底气，来不及了，对对对，这样弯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对。那就是弯的，就是他现在尝试，他可以团，对，就是现在一弯不住了，已经。弯那他只能不要了，是不是？这三个子不能要啊，他还粘啊，他不实是际上又粘完，粘了，那他这两个不能那要就了，那边不能要了。那肯定是不要，是三个吧？哪个大？我觉得这大，还是这边这两个子大啊？对，他可以冲这个呀，哦，而且前面说的这个一直没打掉。对，这是太可惜了。这冲到这里，打到这里的话，你看这本身就是，已经有一二三四五十十一二，加上这个劫的问题，这已经有15目以上。这个处理，它肯定是这个面大，还是肯定是这个大。对。就是这个时候它只能提了，因为它再硬的话被粘死了，这个打勺了好像。就是，而且有比这两边的时候判选择的时候，也是应该选择在这边，是吧？对对对对对对，不是，就是他走的时候就不要硬了，就赶紧提劫了，就不要了。就弯的时候，他应该已经警觉到了，黑棋应该有所察觉，然后现在一长，不能再要了，不知道啊，不一定。不一定啊。从他的下法来说，我觉得不一定。那现在他没有办法，这两个不能要了。只能提，哦，白棋这个还是劫材，这冲一个很厉害，很厉关键害。是这，他现在先提一下，他要先提，然后，来一个劫材是吧？对，然后再提。哦，黑棋也倒是细腻，先弯，这边弯一个没什么用，没这什个么，长先手。长不一定绝先，哦。他还会活。然后现在吃回来，那还是亏小了，结了。不对啊，这地方没有走着啊，这劫还没有撑住，
这将来这一点是不是有问题啊？要被收刮了。嗯，这一带好像黑棋是出现失误了。出现失误了，出现失误了。就本来它就飞过来的时候，这本来也吃掉这个子嘛，那也挺好的呀。对，白棋要补嘛。黑棋就该走什么走什么。现在呢，这一带被白棋把它吃通了，吃厚了，然后呢，黑棋所得的只是把这个给踢通。嗯，整体肯定黑棋亏了。对，就是在黑棋找劫材的过程中，好像次序对应该先团掉，我觉得次序出现了失误。他如果说找机会把这个先团掉，先团掉就没有问题了、嗯，什么都可以要，然后就跟他打劫。对，这个劫呢，因为黑棋本身劫比较多。是吧？因为对啊，这个如果是在黑棋的手上，这个尖都是劫材。对，这个黑棋有点可惜了。有点可惜了。这盘主将战也很重要。我们说了，前面是江苏队1-3落后。对对 对。如果小米这盘棋输的话，那么呢，就是成都队已经获得第三名，已经是获得第三名了。对对对，就按另外三盘输掉都没关系。嗯，成都队是历史上最好成绩是第四。如果这盘棋赢了，就是进了一步，对，进了一步。所以我相信，对成都队来说，他们肯定是想要争冠军的，对，肯定是不满意的。但是如果每年进一步也还行，也行，每年能进一步，毕竟也是有进步的。嗯，我们再接着往下看一些啊。现在把这个消劫，啊，白棋长。啊、哦，这个长很大很大，不然他就直接把这个子吃掉哈、嗯。嗯，很大。然后现在黑棋来打这个，但黑棋应该是可以不用理了，嗯、因为这拐的时候黑棋一弯，局部还是活棋的。这个劫现在是不是变得比较重要？比较重要了。如果能打回去，打得回去嘛？现在对呀、啊，就是看能不能打得回去。不对啊，这被一提，这个没有眼了。棋后这个地方没眼，再一点要死棋啊！整块对，整块要死。黑棋这个原来这个后势，对，主要是他这边吃厚了，就黑白棋把这两个子吃厚，他整体全部都连通了。本来点完你这边因为有弱点，黑棋倒是不怕做活起来。那么现在如果说一旦是被白棋提过来，这边一个眼都没有，然后再被白棋一点，这真的是要出问题，很危险啊。不是很危险，要死啊！要死了，干脆就要死了。对，因为白棋都很厚啊。哎，那黑棋这么厚，他做眼？你要做两个眼，主要是。嗯。你做个一个眼当然没问题，因为这点后下面就没有眼了。嗯。就是你贴的话，他就爬。嗯。就感觉上就是说下边没有眼，然后中间要做出两个眼，太难了，有一定的难度。那这个劫对黑棋来说就很重。就很重，非常重。他小米居然，他可能觉得应该是意识到不妙了，嗯，要给他拼了。对他现在，那他有什么合适的劫吗？现在弯。哎呀，黑棋白棋已经不理了，白棋把这个削掉。那就这块死龙的死活问题了，对吧？啊、哦，这样子形成转换。它不是转换，现在就是说，如果说黑棋这个还能活，那它还是有收获的。但是白棋要杀棋了，屠龙，要屠龙，有点危险啊，看起来。很难活。看看现在黑棋的，就是说你怎么治？正常的话，他一爬这个，你还不能搬他一段，你什么棋的、嗯、是可以断的吧、嗯？可以断。对，不行，你长的话它顶过了。哎，顶不过，顶得过，顶得过。然后靠这个，靠这个，它是不是就长或者挖是吧？挖就可以了。嗯，能活吗？这个是先手。不好活吧？就长。走成这样，局部。这边是一只眼都没有，是吧？嗯、哦，这个还接不住了。这可能也是后手，接个是后手。嗯，如果接是先手的话，他这个走到这应该是能活吧？这样是不是可以活？点进去。嗯。现在是一个相当于是这样一个形状。嗯。
这可以活吗？听这个啊，应该活了，对吧？就顶这个就可以了，走这就活了，至少是双活了，对，是吧？活了，里边双活。那走成这样就活了。但是这个粘是不是先手呢？不不，你要单长吧，单长可能好一点。单长啊，嗯，单长，嗯。你这个好像反而送眼了。对。单长也有一个，单长它能是不是有单跳啊？单跳。哦，对，我挡出来，我就算冲下来，这边还可以顶过。对对对对对。他至少是有点危险，至少不冲这个嘛。对，有点危险。他就是现在藏这个，是不是感觉上也很危险？感觉黑棋有点危险。嗯。所以我们看实战黑棋是当白棋点的时候，黑棋单靠。单靠这冲一下。嗯。就是白棋。调停环九段，我觉得也难得见他屠龙。下杀手了，哦，那就很麻烦了。现在就是上面一个，下面一个，你最多就走出一个眼。嗯。靠。这没办法，还上面上下各只有都是后手眼。现在挡这个。那他就走，跟他走走这里就行了。因为上面你这个挡是有个眼，但是呢，下面你既然是下面没眼的，对，你走下面也是一样，也反正都是后手眼。对，这边也没有眼，这边没眼，这边做眼就一挤进去。嗯、对，啊，这个眼位实在是不够。啊，那这个我看看，那就不，那看下去。对，所以这个白棋一拐，这是本局最后一手。嗯，这个。开局的这么长的一条后市，最终呢没是被吃掉了，没有想到。嗯、我感觉这个小米最后其实还是有机会的。其实这个地方走好的话，对，本来挺好的。看这个胜率上来说，好像进到这里的时候还是明显是黑棋好。嗯嗯嗯。包括像打劫的时候都是黑棋好，就是在这里被白棋弯了长了之后啊、尤其是把这两个子吃掉之后啊，好像一下就。对对对，他可能是这个子最后的败招了，嗯，就不要接了。但是其实之前完全有机会团这个，嗯，团这也没什么亏的，对。有些团掉的话，这边留下半个眼，那就好。包括这里打劫，他是不是也有点冲动了？因为这里皮掉太大了，有点冲动了。当时冷静一些，先在这里。对，先收收官。可能，但是如果被人家先手提一下，他也有点。不是后手提。后手哦，对，后手提、这个是先手，对他应该先从这里收收官，对对对，把自己走后，将来再开街。那、很可惜哈，嗯、对米玉婷九段来说，这盘也是比较关键的一盘棋，嗯嗯，主将之战，最终呢是朴廷桓九段战胜了米玉婷九段，嗯，那么也是为成都队拿下了这个主将之战，对对对，成都队后面另外三盘棋不论胜负，他们都获得了第三名，他们都获得了第三名，所以先恭喜一下成都队获得了我们本届围甲的第三名。对，那么我们这盘棋就告一段落，嗯，接下来就要看大家最关注的这个冠亚军的主将之争，争夺之战，而且第一回合还是2-2打平，对，非常刺激啊，非常刺激。好的，那我们稍作休息，一会儿回来。